可以。只能录5分钟刚才只录36秒。不是，我是说一次只能录5分钟，因为它会过热。要处理好久。是哦。我躺下来录。躺下来看好美啊！躺下来看好美啊！会失焦哦！哇，乱跑乱跑，我会飞呢。哇！没了。我做到什么东西？我做了我的手电筒。就给他们看一看，赶快去睡觉。对啊，就是这样啊。对，太豪华了一点。不能太寒酸了。不然小孩不愿意去睡觉。